我们生活的世界、地球、太阳系都真实的存在吗？如果都是梦，别人都是什么呢？如何理解世间7个角度的我，哪一个是真实的我？本期视频我们就来探究上面这几个问题，探究什么是真实，内容深刻又烧脑，可能会让你对此前的认知不断产生怀疑甚至颠覆。如果接受不了，你可以随时选择退出。马上开始今天的内容。宇宙大爆炸是真实的吗？是又不是。宇宙会坍缩回原点吗？会又不会。我们生活的世界、地球、太阳系都真实的存在吗？什么叫真实？你站在谁的角度上发问呢？它们存在过，正视着，即将再次发生于你意识的梦想中。如果都是梦，别人都是什么呢？你梦中的别人又是什么呢？别人在你的梦里，你也在他们的梦中。系统会为你的意识提供所谓的记忆，让你想起的，而遗忘会导致醒悟的。而大家都同样假装不知道这些，就好像你沉迷在游戏里、影视剧中，你不知道是假的吗？不还是选择了当真吗？随着哭笑、激动、躲闪、愤恨、着急，你进入一个悠远的历史故事中，用自己的喜好去重新演绎了它，串联起各种不同的可能性。这些可能性的分支与其后续的一系列隐藏结局，有可能是某位前辈探索过的、开拓好的剧本阶梯，也可能是彻底的原始丛林。不过这对你其实都无所谓，没看过的老电影对你来说就是新片，同样也能学到东西。这地球，这宇宙，这满天的繁星，它们都真实地存在于你所经历的梦想中，直到你离开这个故事线。死亡不是离开，死亡只是变频，让你有机会用另一种方式来体验自己的渴望。我们面对着3重套叠在一起的世界：主观世界、思想世界、客观世界。我们有7层不同的视角：本源视角、意识体视角、超我视角、本我视角、高我视角、灵魂视角、载具视角。每一层视角背后的意识都觉得自己是客观存在的，是自己在利用思想构建着所谓的主观世界。而其实所谓的主观世界或客观世界，只不过是思想世界中一枚空中翻转着的硬币之2面，而它翻转之快，乃至于观察者也将两者视为一体，甚至隐在思想世界中了。这些交叉的视角让本源意识得以最终全面通透地认知自己。世界的缤纷源于其多样性的可能，极化意识的冲撞带来了能量的交互，形成无尽的生机与张力。混沌中没有唯一的真理，标准化的思想只能带来独裁者的帝国。僵化会让流动性失去最后的活力，而满意会让流动性失去混沌的平衡。主观世界与思想世界的区别在于，主观世界是个体意识主观上聚焦生成的，是采集不完整的片面信息后，通过自我认知的分析扭曲后所感受到的世界。每个意识所认知到的主观世界都是片面的、扭曲的、自我的。所以说，你的世界里只有你自己。思想世界是一个多元开放性的公共场域，是多重自身意识间相互协作产生的共用的一个领域。意识体们在不同层级的意识分身都为思想世界注入了一定比例的主观侧漏。这些来自不同认知的主观思想相互印证、相互影响、相互抵触。思想世界是多元的，任何意识个体都无法感知与理解整个思想世界的全貌，因为它时时在多变地无序地流动着，充分地表达出了混沌与无常的本质。思想世界是波函数，即无限的可能性；主观世界是自我内在的认为与记忆形成的实相之坍缩；客观世界则是自身以外的非小我线性感知能力预测范围外的实相之坍缩。但引发坍缩的必要条件就是
意识对特定面向进行观察而形成思想对焦至焦点。四维生物 vs 一维意识观点。我们说自己是四维生物，是因空间加时间的综合理解。如果当你真切地知道自己生活的空间是代码虚拟出来的全息影像，其实你所有经验与记忆只是时间闭环上的一个周期，在所谓的线上移动的你却从来没有动过一寸，距离上没有动过，时间上也没有，四周变化的景物只是360度无死角的信息投射，压根儿没有长宽高这些空间系数。就好像你戴着 VR 眼镜坐在沙发上感受穿越无尽的热带丛林或遨游宇宙星系一般，你的体验、感受、认知都是三维的，但你确实始终连屁股都没有挪动过一寸。依据自身意识频率形成的主线宿命矩阵，所有一切的常规可能性均被计算于内。可能性的分支一共有64乘以5等于320种之多。在每个当下，你都有权利用自由意识进入与你当下频率最临近的垂直或水平频率中，也就意味着上中下左右、上左上右、下左下右9种可能性通道任选其一，即八卦加遁甲。当然，前提是你的智慧能让你看到那些可能性的存在，同时你还有能力正确地预估到不同抉择将会带来的连锁反应，并真的有勇气和足够的行动力跳出自己现有的宿命轨迹。宏观的宿命就是所有可能性的集合，微观的自由意识就是自己把一个个像素点按照自己的方式串联起来，并按照自己的理解进行解读与记忆。再进一步，连同时间其实也是被虚拟出来的。就像你看视频时选择播放速率，从0.1倍慢放、暂停到几倍速的快放，甚至倒带或反复观看，自己其实始终就在当下这一个点上。周遭不断演化变迁的景象都是代码衍生的，就连自己与他人的形象也是代码的衍生物。凡所有相皆是虚妄，你所谓的移动，不管是时间线上的还是空间线上的，都只不过是你感受到的参照物显化数据被调整的过程而已。你的意识始终只是在0为一点上，从来就没有真实的动过。佛语颠倒执着梦想，庄曰蝶梦，就像头颅从来没有离开过枕头，灵从没有离开过灵界，你的核心意识也从来没有离开过能量意识流一般，一切都是层层衍生出来的梦境套叠而成。时间，借助对时间是单向均速不可逆的假想，人类建立了自己的认知体系。当然，这种假想在100年前我们就知道是错的，不过为维系社会的认知稳定，今天的孩子还在系统地学习着上个世纪已经证伪的科学认知体系，把自己培养成一个懂科学不迷信的人，而把自己的意识、灵魂、直觉、洞见扼杀。我们自以为事件的发生是有先后次序和因果关联的，可以按过去、现在、未来之序列得以规划和确定。在明考斯基时空中，时间是除了空间3个维度以外的第4维度，这让人类兴奋地自以为是4维生物而引以为豪。时间的话题涉及到了多个位面上的7层不同主体视角，同时立体观察共识性中的不同时空演变过程。1. 肉身载具在时间流中的相对定位与绝对定位会依据不同的基准参数而各异。2. 在剧内的意识作为这个维度实相的观察者，在同维度不同时间流内、不同维度相同时间流内、不同频段不同时间流内、同频的不同时间流内，其具体体验到的时间变化都是不同的，没有绝对的标准时间与流程可言。在不同密度与频率的空间中，原子内部的震荡衰变周期也会有相应的改变。当时间变成了一个飘忽的、可变的、不确定的背景参数时，我们很多的理念上的排序将随之瓦解而成为笑话，更别说星球周期性互动或物质聚散常理和生命的生灭规律。
基于意识认知的聚焦点不同，可分为肉身我与思想我和意识我，还有本我。比如《阿凡达》的男主，残废是肉身我，英雄是思想我，在两者间游弋的是意识我，而观看电影让其从万种可能中坍缩成这部影片。看电影的是观察者，就是本我。电影里两个肉身与一个自我意识，加上观影者、演绎者、幕后的制作者和身为编剧的作家，哪个是我呢？7个我在不同的时间流速中，哪个作为标准呢？当时间的流速与流向各异，间隔长短不同，趋向与节奏都不是定数时，下一刻是几点呢？肉身载具穿越时空到达的地点都是同一时频率的，同一个虚拟故事的不同时空布景。意识自我穿越时空时，会依据自身认知的开放程度而体验到不同意识频率生成的不同频率世界中的虚拟故事。当身与意经历时空的交错时，其经历的一切都是环中提供的映射感官体验，是灵界时空虚拟实相系统的映射和克隆。灵界中的时间流因场域的不同而各自不同，而其衍生出来的次级副本里的时间起点与流速又各有不同，导致时间对灵界中意识个体行为的影响要更复杂多变。灵体在不同的灵界时间流里进进出出，同时又在阳间的不同时空里交叉往复。灵界的灵体是意识的容器，在灵界里的意识可被细分为实体灵体与虚体意识体，其差别在于是否有某种形态的形状。当把主视角抬升到虚空法界的意识流中时，灵界只是其意识幻化出的一套类本源机制的简易系统。宏观本源的意识流从两极而出，形成对流，因对冲引发庞大的乱流区，那里的时间更为纷杂诡异，被称为宏区。在那个区域里，时间、空间都被撕扯成不规律的碎片。一个独立的本源意识碎片会经历本源的宏观时间流与其周边的时间乱流，其意识利用开创或进驻某思想空间灵界，与其他意识碎片进行必要的互动。进入谁设立的空间，就需要遵循其空间里的既定时间规则。一个意识体可同时进驻多个不同的灵界空间，每个空间都有自己的时速。副本，单人副本可以用来重复体验某一时代，并按自己的需要修改，定制整个历史流程与人物角色关系。小组副本，多个小组成员要有一个基础的共同的目标，而相互成为彼此的助缘、贵人或恶人，相互要提供必要的戏剧冲突性，演绎出自己要扮演的角色特性。在这样的剧本里，需要自我束缚与自我牺牲，以便剧情顺利展开。公共副本里必须遵循世界大事件的事件流程，自己可以随便折腾，但时代的车轮不会为谁驻足不前，个人无法改变世界事件的发生与演进。虽然3个副本都是时空影像资料的虚拟投影，属于幻梦一场，但个体对世界的变革产生的能动性影响是有所差异的。一个进入副本后的意识体，可以依据自身或高我的需要，在同一时代背景、相同主视角的前提下，在不同的故事线中进行切换。切换分为水平切换，即选择不同的故事选项，与垂直切换，即不同的意识认知改变。变更灵魂意识频率，由频率牵引着进入相应实相体系，对应也就体验不同的故事走向。每次改变都是微小的，以帧为单位的。当改变巨大时，可以感觉到时空中的事物出现顿挫的重复。具体内容我们在下一期里会展开。看到这里，希望点赞、评论、转发，以便帮助到更多有缘人。第21期结束，谢谢观看。